对于立法人蔡适应宣布不竞选连任，内政部长李友昌受访时证实，日前曾与蔡适应深谈。去年基隆市长选战中，公都盟评鉴第一名的立委竟输给对手 Gogoro 及10,000元蓝意金，的确让蔡适应有点灰心和气馁。觉得蔡委员，这个可能因为许多的一个因素，的一个考量。那最主要，是。这个、他觉得公都盟评鉴第一名的立委啊、居然在选战中不敌这个 Gogoro 或者是这个10,000块的防疫蓝疫金哦，的这种四买票的这种政策哦，所以他觉得有点这个灰心跟气馁哦。那另外是在选战的过程里面，他觉得遭受了很多这个恶意的一个抹黑跟攻击哦，对于他的。人格以及他过去所做的一些努力哦，有很大的这种这个抹杀。那在选后呢，他觉得还在持续的一个进行当中。不过林友昌勉励蔡适应，既然博士论文案已经还他一个公道，他更应该利用这个机会，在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站起来，透过选战过程让市民更了解认识他。因为政治从来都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那选战过程里面的这种抹黑种种其实也非常非常的多，但是我们要相信人民相信人民的一个智慧以及最后的一个选择所以我是建议他现在论文既然已经回复给他了，而且还他一个清白跟公道，我是建议也劝他说应该借这个机会在什么地方跌倒就从什么地方来站起，重新的利用选战的过程，那去让人民更了解认识他，那也让过去的这些抹黑跟恶意的这种攻击也能够透过选战的过程里面去更加的一个厘清，那清者自清了哈，所以我想这个应该是要重视人民的一个智慧啊，在选战的过程里面赢得胜选，然后为自己赢得一个公道。李友昌也透露，上周民进党主席赖清德与郑国会成员参叙时，得知蔡适应的博士论文案朝正向发展，大家还给予鼓掌。他还是劝蔡适应应以大局为重，而且选举恰好是还蔡适应清白的机会。至于地方上，民进党基隆市党部方面与民进党基隆市议会党团对蔡适应不竞选连任的消息都感到很讶异，尤其蔡适应连续两届都被公都盟评鉴为最优秀立委，不继续竞选连任让人觉得很可惜。毕竟蔡适应是一个非常优秀的立法委员，尤其他在两届的立法委员里面是被国会监督联盟评选为最优秀的一个立法委员，我想对于我们民进党在基隆市的立法委员，他如果不选的话，事实上实在是一大损失啊。但是他个人的生涯规划，那么我们要尊重他的自己发表的言论。那我们会利用未来的这几天再跟蔡立委取得联系希望他能够为党的团结以及为党的未来的一个发展能够继续来为党而努力。尤其2024，我们必须要一起把总统跟立委的这一个选战打好，所以我们希望蔡立委能够这个为党的前途来设想，大家一起来努力。第一天就前往领表的民进党基隆市议员张志豪表示，之前曾听说蔡适应委员可能不选，没有想到真的发生。因为从上次选举完之后呢，也有多多少少地方也有传闻哦，说委员可能有在思考这个不一样的道路。那我们就在，但我当然是其实也希望能够让我们支持者放心哦，就是说2024我们一定要赢。那我们也是有兵强马壮、人才济济哦，我们其实很多的人都愿意哦为这个捍卫这个本土政权。挺身而出。民进党基隆市党部方面表示，领表及登记最后期限都到3月24号，如果有超过一人完成登记，在4月中旬前将进行协调，协调不成才会举办党内初选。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